我在日本哦，在小的时候就开始研究这个雕刻哦。那我的雕刻的时间很长，大概至少有55年哦。那我在日本的话也雕刻了10几年，都在日本雕刻这个神社啦，这一些。那我回台湾之后呢，我就到台东啦哈，这一些原住民的部落去研究一些原住民的雕刻啊，包括鱼类雕刻、鸟类，还有人类这一些各种三度空间的雕刻哦，立体岩雕这一些我都有做这样哦。那我开这个课程呢，主要就是说以木板为主啊，因为木板在我们这边比较好操作，所以我就以木板呢来刻成哦鱼类啦，或者人的雕像啦哦，或者半浮雕哦这样的一个雕刻。那我们新生进来的话，我会先教各位认识哦，我们雕刻刀，雕刻刀有圆的，有平的，有尖尾刀哦，各种各样的刀的用法哦，我会一一的呢来教各位怎么样的去使用这个刀具这样，然后再来就是我们怎么样来做一个洗压给，就是说把这个我们雕刻的粗胚啊哈，就是粗胚雕好了，但是它表面还是处理没有那么精致嘛哦。那么开始的时候是先处理就是大约叫做收工，或叫做洗压给。你该做了一段时间了，你就可以怎么样？慢慢的就去造型，哦。所以学这个雕刻，在我们小孩子也好，大人也好，他都给我们一个设计的空间。我们学这个雕刻之后呢，你对于整个立体的东西，你会有一个设计的灵感出来，哦。那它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什么艺术创作，哦。像我本身也有做艺术创作，我观察各种各样的事物，然后创作出一些艺术作品，哦，也曾经去参展。然后在三立的木雕博物馆哦，他有收藏我的那个比赛哦，比赛第2名哦，这一些作品都有在那边展出，这样哦，有收藏。那各位如果说有兴趣的话哦，那邀请各位到我们班上来试试看哦，来看看立体雕刻是什么样的东西，这样，谢谢。